兄弟喜欢的姑娘误上了我的车。师傅，我操！到哪儿了？这他妈什么情况？一小时之前。是这儿吧？我去，这怎么又喝倒一个呀？能不能行啊？这才几点啊，就喝成这样子了？没事。怎么样？今天跟女孩聊的怎么样？聊了一个多月了啊，喝了一会儿。行吧，没事，改天再约。我先送你回去，好吧？上车，走。哎，你别吐我车里边啊！哎，没事。马上就给你送回去，听见没有？没放松。好嘞，那走了啊。送完他之后，哎，终于到家了。我操！到哪儿了？这他妈什么情况？兄弟喜欢的姑娘误上了我的车。我去！哎，美女。你怎么跑我车里边来了？美女醒醒，这么大酒味儿，这哎呀喝多少啊，这手机身份证怎么都没有，你这咋整啊？这哎呀算了，先给你捎回我那儿吧。沉死了，不过身材还是很哇塞的呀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你等着啊，我去给你接。来，哎，别吐！我操！别吐！哇！刺激！忍不住了。造孽！哎呀，今天是倒了什么霉运了？真恶心呐！我的天！我！你都不抢门了吗？你看什么？哎呦我去！你啊！兄弟喜欢的姑娘误上了我的车。哎，别吐！我操！别吐！忍不住了。哎呦我去！你，终于消停了，累死我了。哇，你怎么又起来了？我要睡觉。你睡外面吧。喂，不要过来！喂，你起来啊！你睡外面，这是我的床。你别逼我，快点起来，睡外面去。我去，穿上。来呀！行啊，算你狠。等一下。哎呦，又怎么了，姐姐？我害怕。兄弟喜欢的姑娘误上了我的车。哎，他怎么还不起来呀？我醒了。我去！哎，等一下。你睡醒了？这哪儿啊？我怎么会在这儿？这儿我家。你昨天晚上的事儿，你一点都不记得了吗？昨天晚上怎么了？哎，昨天晚上你喝醉了，然后你又莫名其妙上我车，后来就找你身份证，找你手机都找不到，我没办法了，只能把你带回来了。怎么可能？我怎么可能喝醉？那我衣服谁给我脱的？你衣服是你自己脱的，我可没有动手动脚，而且你喝醉的样子太可怕了。那我岂不是被你被看光了？没有，我可没有看你啊。你没看？我。其实就看了那么一点点，我都知道。我去，我没有看，真的没有看。告诉姐姐，你到底看没看？这又开始了，被看的是我，看完还被某些人嫌弃了。那我衣服呢？你衣服那边地上的，被你吐脏了，就扔地上了。你先穿我的衬衣吧。赶紧换了衣服出来吃早饭，都给你买好了。兄弟喜欢的姑娘误上了我的车。你衣服怎么这么小呀？没有吧。哇哦！看什么看？吃饭。我
对了，姐姐，你昨天晚上一个人去喝酒是有什么心事吗？心情不好，想喝了呗。嗯，好吧，你下回我觉得还是别一个人去了，太危险了。还好你遇到我这次。怎么，白捡的不喜欢呀？喜欢。我还是吃饭吧。谁呀这？哎，狗蛋儿，你怎么来了？过来找你玩吧，不是没事吗？在家。这么早？不是你怎么了？你什么意思你啊？哎，你听我解释，怎么回事啊？哎，这个事我跟你说，不是昨天晚上我辛辛苦苦把的妹子怎么到你家了啊？你把的妹子？我不是让你看过照片了吗？不是昨天晚上你晃了一下，黑灯瞎火的，我也看不清啊。看清楚没有？我去，你听我解释。哎，聊什么呢？哎，这是没说什么，我们。苏菲啊，你昨天晚上怎么不说话你就走了呢？都他妈怪你，带我喝那么多，害我上错车。对呀，你昨天晚上带他喝那么多酒，他还好上了我的车，要不然真的。不过我们昨天晚上可什么都没有啊。那他欺负你了呗？就这？哎呀，你那行，那你头还疼吗？我去给你倒点水啊。我去，姐姐你喜欢这款吧？姐姐换衣服去了。你这个坏女人，我对你如此的真诚。